声声声听，好像对我说别离，想起你又恨又气，情你不该要离不离，恨你不该虚情假意，我为你夜夜哭泣，夜夜哭泣，四叔好像很急嘛，他像奔马那么急，动起手，脾气很暴躁。我们要小心，四叔的滚堂刀很厉害，不过我们抓住他的弱点，用激将法，一有机会就溜进凤舞堂，分开走。芷芝，你真的要跟他走？三从四德，出嫁从夫。四叔，这个你没念过啊？放肆！芝芝，没有成亲的人，他怎么会明白这个道理呢？你怎么懂得武功？他的武功是我刚教给他来应付你的。你那么暴躁，哪有姑娘嫁给你啊？不怕，可以做太监。太冲动，不能做。做了就不冲动了。请你回去。谢谢大保姆，谢谢娘。伟峰，我们走。嘿，娘，娘这堂你还没有过呢。赐给我们两枪，这两枪完全是大伯母的主意。谢谢大伯母，你们起来吧。是，芝芝，我和你母亲都知道没有丈夫的痛苦。下一堂是三叔，他那套斩马刀。凭你们两个，
一定过不了。唯一的办法，二嫂，有你帮忙，一定应付得来。大嫂，我芝芝是你的女儿，你不帮她，谁帮她？我总念琴上和弦千万遍，歌情每一行